真是。您好，大老师，非常喜欢您。哎，是吗？嗯，学会了哈。而且我妈也特别喜欢您。是吗？真的。哎，觉得您特别的亲切，接地气儿，特别喜欢帮选手说话。哦，你看这夸得多真诚，以点带面。嗯，还有什么？只要我不喊停，你就继续说。身上的绅士，就连今天的搭配都特别的。哦，说到搭配，好，你来说一说我今天的这身搭配。首先呢，球之类的节目，白衬衣就是一个非常非常稳重的一个选择。嗯。然后呢，蓝色的这个西装呢，配上这个。红色的小点缀呢，跟您这个整体的这个发型啊，还有这个妆容，还有眼镜都非常搭配。然后，但是呢，这双鞋非常的亮，选择是一个漆皮的亮面的鞋，哎，就跟我今天一样。哎，来，咱俩把鞋子给大家展示一下，来，咱俩站一起。我今天鞋有点糟。没关系，我鞋子也不干净。这么一展示，我鞋跟真是够高了啊。那不是一般高，对。刚才他这段表述不允许你们批评，也不接受你们的任何反驳。啊。